灵命逆转365，让生命重新启程，迈向丰盛。第140天，归田园居，大自然的默观。马太福音6章26至27节。你们看那天上的飞鸟，也不种，也不收，也不积蓄在仓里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它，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得多吗？你们哪一个能用思虑使寿数多加1刻呢？大自然的默观，我们可称之为景观。耶稣在这段经文中邀请我们去观看，去看飞鸟。他这种观看不是外在的，而是有深度的，因为这观看使人对生命有更深的了解。少年有一段日子曾经爱读古诗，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那种风景中的意境。今日选择离开都市的石屎森林，去到郊外，接触大自然，体会景观为生命带来的种种触动。轻身上路，放下手提电话，要安静地去体会古人与大自然共处的心情，这是出发前的准备。景观就由看风景开始吧，因为这是我们进入大自然时最容易及最直接捕捉的。景观，观看接触整个环境，感受一下你身处的四周，把焦点集中于最吸引你的事物，如花、草、树、石头等等，或者人物。仔细并专注的默观，让你默观的事物或人物呈现它或它要对你发出的信息。仔细的聆听，感受，再默默的观察，再听。这事物和你的生命及灵命有什么关系？在默观的过程中，你有什么感受呢？有很多次，我去到离岛，或在赤柱、石澳等地，静静地听海，那浪声，那海潮，那波浪，那韵律，好像在说明生命的生生不息。无论是海或山，毕竟它们的年岁都比我们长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山与水，已在那里千万年了。最后，景观的祷告并不是离群独居、孤芳自赏的。我们要学习将景观的精神和操练带进日常生活中，在那里继续看到神奇妙的作为。操练10几块石头，仔细看看它们的分别，想想神创造的石块和你的人生、灵命有什么关系？主啊，
你创造宇宙万物，内里隐藏着永恒的规律。让我默默观看，并领受神你要对我说的话。